我，可恶！操死我了！救命！救命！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逗乐闺蜜。闺蜜还没来呀，我给她准备一个超好玩的惊喜，一起打开看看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不知道我的小闺蜜会喜欢它呢。亲爱的，我来了，喝你的小丑娃娃。你这小丑娃娃也太 low 了吧，拿我当3岁小孩呢。不要啊，这是我特意给你准备的，要不准备个好一点的。你确定不要？不要，那你别后悔啊。就一个小丑布娃娃，我才不后悔呢。难道你是嘲笑我长得丑吗？小人之心，你没看到我这娃娃后面有绳子吗？没看到。这可不是一般的小丑娃娃，它有多二般呀？小姐姐，哟，不喜欢我吗？我会跳舞，你还会打字儿，这是钢管舞，你不懂。我还会劈叉呢，你看，哎呀，我刚才误会了，原来这是木偶娃娃呀，我喜欢。你刚说你不要的，刚才的我不是现在的我，快拿来吧，我要玩，我后悔了。你飞得真快，我也要玩。小丑先生啊，还有一个大鸵鸟。我走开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看我美丽的羽毛，是不是非常的好看？太艳了！可我不喜欢你，给我走开！哼，我生气了啊！别生气，别生气！哎呀，你这毛太扎手了，不和你玩了。你说什么？我昂贵的皮毛竟然让你这只肮脏的手给摸了，你还嫌弃？你说谁肮脏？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就是你！我捉你！太厉害了！我不跟你玩了，你结果，可恶！放个屁！操死我！救命！谁让你欺负我？这是我的体贴木，不跟你玩了。嗨，你这闺蜜也太小气了吧！我还没玩够呢。不，你说的小儿科，你不想要的吗？咦呀，我说错了，它这么好玩，我怎么能不要呢？你喜欢就好。好了，本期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儿，喜欢的朋友们别忘了关注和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！再来一回合，握手言和好不好呀？